太平歌词，魏龙豪、吴兆南合说。听说你们这说相声的会唱什么大什么歌词来着？哦，您说的是那个太平歌词吧？哎，对，哎，你会唱吗？会啊，唱得不好。怎么了？嘿，这我也会。哦，哎，我爱听这玩意儿。哎，您唱一段，我听听。可以啊，不过唱不好，您呢，多指教。那别客气，咱们打板就唱啊。那好，好，好极了。那庄公闲游就出唐城，西桥之见了他人，骑马我骑着驴，扭回头我瞧见一个推小车的汉呐，比上不足就比下有余，打墙的板儿半上下，谁是那十穷九富的要饱，还是你那家常的饭要暖，还是几件粗布衣，烟花柳香是君莫去，枝藤招热是结发的妻，人要到了难中就拉他一把，人到了急处就别把他来欺，没有钱别卖您那看家的狗，有了钱别去活人妻，屈死三分别去告我状，穷死别做那犯法的，三条大道是当中间走，曲曲弯弯行不得，远看青山一块石，近瞧松林就长不齐，十个指头伸出来的又长又短，树木浪林的有高有低，山上石多玉石少，世间的人多君子细，那天为宝盖地为池，人生好比是浑水鱼，父母养儿鱼帅子，子孝双亲是水儿养着鱼，兄弟们何来是鱼儿帮着水，哎，妯娌们何来是水儿帮着鱼，你要是生了一个孝顺的子嗣，你叫他往东他不往西，你要是生了一个忤逆的子嗣，你叫他打狗他去追鸡，人活十岁父母怨儿过，人到了二十就花儿开了枝，三十四十花儿正旺，五十一过就花儿谢了枝，六十花嫁容颜的改，古稀七十就白了须，八十九十挣来的寿，人活一百稍游戏，阎王爷好比那打鱼的汉，不定来早雨来迟，今日脱去那鞋和袜，不知明朝穿齐穿不齐，花冠彩幕是良人的斗，死后哪怕是半领席，空见那孝子灵前垫了三杯酒，几件那死后的前人八九吃，你就空着手而来空着手而去，总剩下万贯家财拿不低，趁着胸前有口气儿在，吃点喝点玩点乐点积点德修点好为点人听点相声都是转那地。哦，这就是那段劝人方嘛。啊，这您会唱？这何止我会唱啊，我们那村子里的人都会唱啊。哦哦，这没意思，这太俗了。那好，您听这个啊。好，霸王生来模样儿黑白瞎了，酒宴就请李逵上手做的尉迟敬德，下手李刚他把酒陪，这个一窝黑。哦，这您也会？嗨，这个没意思，我们小的时候幼稚园的时候都教这个。哦，我们那位校长啊怕这些民间艺术失传了。哦，这有远见啊。啊，您也听这个。好，烧麦出征就丧了残生，有老兵回营就搬去救兵，请来了罗子壮大元帅，芙蓉糕
撒起马，两位先锋。这波波阵，哎，这我也会唱，这没意思，这太老了。哦，听这个，哎，当高祖有道，就坐江山，有军政，臣粮食万民安。有一位三气贤王，名叫韩信呐、啊，他灭罢了楚国，把社稷来安。他这一日闲暇无事，垮掉安在街前有光，但只见一座挂棚，而就在路南。这您又会？这当然了。这是哪段？韩信算卦。是吗？我都唱出来了。这您这真没意思。你不，您有好的没有？有啊。有一个大姐儿的黑不溜，秀善良而不高，就过了鼓楼，身高倒有九丈九，绣了一双绣鞋，她绣了九秋，红羊布使唤足够八个布铺，钢针别坏了柳矿头，九年才把鞋做上，她试了试，脚大鞋小就几指头。寻了一个女婿高有十丈，常在鞋壳勒里打跟头，他困了就在那鞋里头睡，冷了拉过鞋帮蒙上头。若问大姐儿脚有多了门的大，脚后跟站在台北市，脚趾头到了那南非洲。这个呀，黑大姐儿不切实际。这个呀，这个没意思。哎，你怎么自个儿都说了？反正我不说你也得说呀。你把你唱段新鲜的嘛。好，一轮明月照松林，有一母所生下三位女钗群，大姐许配一个文秀啊，是二妹妹许配一个武举人，就顶那三姑娘的命运那苦，许配个庄稼种地的人。这一天老员外他受单之日，三位门婿就庆贺守臣。大姑爷买的来那寿靴与寿帽，二姑爷他把那烧黄二酒称了几斤，三姑爷本是一个庄稼的汉，他把那饽饽干窝窝干端了柳盆。老员外酒席宴前开言呢道，叫了一声三位美婿请听云，今天的饮酒就非同别日，说上一个酒令儿饮杯巡，要人字儿起来就人字儿唠，合辙押韵是两头儿人。大姑爷回答说我能对，人能立者就立者能人。二姑爷回答说我也能啊对，人能红道是红道非人。三姑爷本是一个庄稼汉，急得他瞪着眼睛又把那脖子伸。大姑娘一见是抿着嘴儿乐，乐的一位二姑娘就捂着嘴唇。三姑娘人前她挂不住，她面里那面干把腕儿伸在那三姑爷的腿上就拧了一把啊。三姑爷就说他人不拧你，你倒拧人。哎，小上寿这个。哎呀，你会唱啊？你会唱，你怎么不早说呀？差点没把我给累死。不，你能不能唱个好一点的呀？啊啊，这好。哎，这么办吧。啊，您不是也会唱吗？啊，干脆咱们俩人唱《老太平》歌词吧。哦，俩人唱的。哎，一人一句。哦，一问一答。对，嘿嘿，我考考你。好啊，这有意思。这跟那个新太平歌词可不一样哦。嗯，这老的可不能闪板呢。啊，我知道，顶着板唱啊。哎，稍微一含糊唱不上来那你就输了。没问题，您来吧。好，哎，说唱就唱啊。哎哎，自尊自贵什么样的人，有颜有色是什么样的人，蹬梯子爬高什么样的人，惹人注目是什么样的人，这四样儿人。哎，这自尊自贵是个圣人，有颜有色红粉佳人，蹬梯子爬高是个贼人，惹人注目的是你爸爸。他是什么人？他是以色列人啊。你爸爸才犹太人呢。这答上来了这个。哎，自尊自贵什么样的门，有颜有色什么样的门，蹬梯
梯子爬高什么样的门，惹人注目是什么样的人，这四样儿门。哎，这回什么了？这回门了。哦，门呐。哎，自尊自贵是佛门，有颜有色的是个庙门，登梯子爬高电梯的门，惹人注目的是你爸爸。他是什么门？他是杜鲁门。啊，怎么又美国人了？这美国人好啊。不要啊啊。哎，自尊自贵什么样的狼，有颜有色什么样的狼，登梯子爬高什么样的狼，惹人注目是什么样的狼，这四样儿狼。哎，这自尊自贵是状元狼，有颜有色是画狼，登梯子爬高是黄鼠狼，惹人注目的是你爸爸狼了。 是什么狼？他是武大狼。嗨，你这回再说是我爸我揍你。别，好。哎，自尊自贵什么样的脸，有颜有色什么样的脸，登梯子爬高什么样的脸，这惹人注目是什么样的脸，这四样儿脸。哎，这自尊自贵是个和脸，有颜有色是个睡脸，登梯子爬高的向日脸，惹人注目的是我爸爸。是你妈妈。他是什么脸？他是潘金莲。再是，哎，不这么个的狼配一对吗？我揍你啊。好。哎，自尊自贵什么样的花，有颜有色什么样的花，登梯子爬高是什么样的花，这惹人注目是什么样的花，这四样儿花。哎，这自尊自贵的是梅花，这有颜有色是牡丹花，登梯子爬高是牵牛花，惹人注目是我爸。不对，是我妈妈。不对，是你妹妹。我妹妹什么花？她是那杨丽花。你别来了。